汉杰今天要帮我们介绍一下马来西亚最近流行大家吃什么喝什么，对不对？对，这个就是这个美露，罐装的饮料，对，它是一个。美露是马来西亚发明的吗？不是，它应该是来自，没记错的话，应该是澳洲发明的。是，对。然后，但是在马来西亚就是非常的盛行，从小就是你可能你问他，可能就是已经你有记忆以来都是有在喝这个。对对对，很小就像是印尼人一定是喝可乐一样，对，他们就是喝美露。对，美露。可是这个美露有什么不一样吗？美露台湾也有喝，也有美露。但没记错的话，这个罐装饮料是马来西亚才有。罐装的，这种瓶装的，对对对，这种瓶装的，对。台湾好像看到大部分都是粉泡的，自己泡的，对，自己泡的，要不然就是阿华田比较接近的，阿华田，比较接近的是阿华田。啊，台湾有自己的牌子就对了。对，我发现它是不是跟台湾比起来没有那么甜？还是因为我刚吃完草莓大福？有可能，我也在想，好像没有很甜。对，好喝的，但是没甜度没那么高。对对。而且它算是一个运动饮料，就是人家运动饮料，对，是通常是吗？通常好像去跑步前你可以喝一瓶，有点像是高蛋白那种感觉，对对对，有上面写 protein。对，曾经我想要参加越野赛跑的时候，对，然后我的公公就教我早上，但是是泡粉的，就是泡了一个热的美露，打一颗蛋下去，啊？对，打一颗蛋，生鸡蛋，加蛋，生鸡蛋。哇，直接用那个对那个热水去烫它，然后直接生喝，好喝吗？对，会补充能量，像蛋花这样子，不好喝，不好喝，对，但是很补就对了，对对，很补，对身体很好，可能就是可以比可能有喝，可能你会跑前几名，会给你一对翅膀这样，那是另外一个，那是另外饮料，不要乱推。但是是不是现在马来西亚对于喝美露有一个新喝法？对，就是美露恐龙。美露恐龙，对，美露本身，恐龙康，对，美露本身就是你自己泡的话，你可以自己定义你要泡多甜嘛。有些人想要泡比较全糖浅一点的，可能他就泡少一点，可能要泡很甜的，他就可以加那些炼奶啊等等。然后马来西亚最近盛行的一个新的喝法是，加美露粉在上面，就是当你泡好了一个美露加冰，然后过把那个粉再倒上去。当 topping 的那种感觉，对，当做 topping 的感觉，对。就像我有一些人会撒那种巧克力粉，可可粉啊，可可粉，但是超夸张的，马来西亚是，它可能撒成一座山在上面，那会很甜吧？会很甜，喝了很容易找停车位，呛到吗？会呛到。找停车位是什么意思？感觉是喝太多容易找停车位嘛，因为要聚焦，太甜了。糖尿病 ，Sugar High， 会撅过去的意思。很疯真的哎，是新的喝法。新的喝法是。那我们前面这个白咖啡呢？白咖啡也是我们马来西亚的一个，其实是我们的发源地。然后你们手上拿的是，它是就是白咖啡，它可以直接现泡，这里面你不需要再加奶了。对，就是三合一嘛。对，三合一。还是二合一？对 ，three in one。可是人家讲的白咖啡是不是像是那种咖啡因比较少的咖啡啊？还是没有？不是，它是这个白咖啡呢本身不会像黑咖啡那么甜，因为他们在加工的过程是已经加了糖，加了那种奶，对，就把它磨成粉。怎么样，大成喝完白咖啡有什么感觉？很像美露吗？就是三合一咖啡。对，就是三合一的味道。对。所以以前马来西亚没有出现过。有三合一，不过因为三合一是后期好像外国才有，好像对，因为早期很早期，可能我们这个三四十年前在马来西亚就已经有三合一这个东西了，但是外国是后来才开始。你们是最早的，对，我们算是蛮早的，对，最早的。所以去马来西亚玩的话，是不是买白咖啡跟美露是一定的伴手礼啊？可以当做伴手礼。所以这样子的搭配，就让人家知道你去过马来西亚，马来西亚你懂买懂买，对对对，要不然就可以买一些马来西亚的零食啊，就是对，或者是小糖果之类的。好，那我们刚刚吃完，推给大家的是甜食的部分。那接下来呢，是不是开胃了？吃完甜点，我们要进来正餐的部分喽。吃咸的。接下来我们来推咸食哦。现在要推的是，来，等等等，网路夯实。大家吃锅子是不是？哎呦哎呦哎呦！好，那我们要来认领一下哦。
这个前面有看到这个，想必就是大成小馆的老板了。对对对对对 ，Hello， 对我们创业创什么呢？其实就是做各式各样的食品嘛。刚刚有干拌面啊，有鸭血豆腐，其中有这种蘸酱，然后鸡蒜嘴酱。对，就台语谐音鸡蒜嘴。哦，对，就蒜嘴耶啦。对对对对对。那为什么鸡蒜？就是它里面是用台湾的凤梨以及台湾的荆棘，下去配上蒜蓉辣豆瓣酱。所以做成的一款酸酸甜甜、咸咸辣辣、鲜鲜很好吃的酱，吃了可能会越吃越开胃。对对对，而且什么都可以沾，就是水煮的、烧烤，像我们今天可能是要拿来搭水饺的话，也 OK。你是刚才说搭水饺？搭水饺也可以，对。我们刚好就有啊，这边有煮好的四方水饺，很大的火锅什么的。我也以为会有什么热腾腾热气，哔哔啵啵的，没有，就四颗，好不好？就这个。我们硬食硬食一下，配给大家吃吃看。沾沾着，是不是这个就是它的？它爆出来就是长这个酱。对，然后可以看得出来它很浓稠，因为就是真的有水果的那种感觉。你说它里面加的是凤梨跟荆棘嘛？对，它都是我们跟台湾的小农合作的凤梨跟荆棘，所以这个东西还有点季节限定，因为像荆棘的话，它是属于比较偏冬天一点，冬天春天的，所以到夏天的时候有时候会没会断货。这个荆棘味很重哎，我以为它是吃进去之后会淡淡在鼻腔里面而已，没有，它一吃下去那个酸感直接上来。很清爽哎。以男生来说，你会觉得太酸吗？完全不会，而且这个如果配肉的肉类的食物都会很好吃。对，我们中秋节的时候这个卖得很好，烤肉档的时候配这个。对，那如果当成烤肉酱来刷来烤的话，也是 OK 的，也是 OK 的。因为它真的很解腻耶。对，它的那个酸整个很清爽又解腻。这个可以沾很多耶。我很喜欢哎，真的。因为其实酱料在马来西亚是蛮重要的，因为马来西亚有很多香料。哦，对。而且我们有很多开胃的东西。对，因为我们是三大种族嘛，所以我们的香料是超级夸张了，就各种酱料，就是三大种族的酱料就掺在一起，就变成马来西亚的酱。嗯，所以这个我在马来西亚没有吃过，没吃过，真的假的？没吃过，真的没吃过。那当然，因为就是我们台湾的味道。等下大家链接推给你，帮你批发。代理权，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开团购，对，帮大成他的这个吉酱去团购一下，对，代理权要，帮我在马来西亚开我们台湾的味道，台湾的团，因为这个是有点类似我自己是半个客家人，哎呀，好高兴啊，大家羡慕呢，哦对，羡慕按酱哦，对，所以他那个吉酱的那种感觉，其实有点像客家的那种吉酱，对，是来自这样的一个创新的想法，真的很好吃哎！这个吉酱推完了，好吃。接下来推锅子了，不是盘面的面。面，它上面都是韩文。现在帮我们介绍一下，这个面就是现煮，所以我这儿要现煮。这个口味是什么？这是青阳辣椒蛤蜊面。青阳辣椒，这我一定要讲一下。我们这面是完全在韩国的工厂做。大家有吃过韩国面，应该会觉得韩国面特别的 Q。对，而且我还听说。韩国的辛拉面卖给韩国人跟台湾人是不同的，不一样的，对，酱料包也不一样，对，面体也不一样，对，但是就是特别的有嚼劲，它的面体。对，所以我们那时候很想要做的时候，就想说，第一个青阳辣椒也是台湾没有的，对，然后呢，青阳辣椒是我们平常在吃韩式烧肉的时候，可以直接一口咬。糯米椒，糯米椒，对对对对，糯米椒是不会辣的，可是青阳辣椒是会辣的，但是青阳辣椒跟一般辣椒不一样的地方是，它辣了以后就马上就消失了，所以你吃起来是那种辣的清爽感，但是很快就解掉了，对，不会让吃完以后在那这样辣很久那种，对对对，不会这样子。哎，没给个特写，吃完之后其他泡面会怎样？没有荷包，太辣了，对，就是有的吃完会不舒服，特别是有些人平常没有在吃辣的，对，我们这个就是你平常有在吃辣。你吃了以后不会吃得很痛苦，不会一把鼻涕一把眼泪，不会很惨那样子。哦，我们一面讲，我们一面来煮它，好不好？对对对。哎呦，这个是你自己研发出来的新口味吗？没有错。你们的产品。然后因为韩国啊，我们自己煮泡面，老实说，韩国煮泡面很多争议。怎么说呢？要先下面还是要先下粉？当然是先下面，然后最后盛起来的时候呢，再放粉。是先下面呢？对，要先下面呢，因为如果你先下粉的话，整个味道都会被冲淡。你看。
没错，有一挂是要先下粉，那个面会吸收那个汤，啊，然后有一挂是要先下面，就是觉得汤。我妈妈不是这样说的，我妈妈不说泡面不是这样说的。韩国的妈妈每个都说的不一样。那你听到最多说法是怎么煮？没，我们这个面要怎么煮？没有对错的意思。我们的研发人，你的面要怎么煮？我们因为我们是重海鲜味，是，所以我们是先下粉。好，给你下粉。不录了，都给你下。对，我们先下粉，谢谢。哎呦，那它的那个有其他什么葱啊、小料包吗？还是它就只有没有？韩国泡面跟台湾不一样，就是韩国泡面就是做一包做到底。哦，对，然后台湾一直开包装，所以其实韩国人他们一开始接受像马来西亚的泡面呢，就有七八九十个包装，对，超级多包装。真的，我现在才发现真的是这样子，马来西亚真的是小小一个酱包也要跟你安内撕开呢。对，要不然就是那种炸葱啊，对，等等，然后呛到，你这个不能，你客气一点倒吗？呛到，不好意思吧，哦，有分再飘了，有感受到青阳辣椒的魅力，是不是？是不是辣一下就没有了？现在好了，现在好了，神奇哦！刚刚真的飞起来太重，真的飞起来，这感觉很辣哎，大家试试看哦。因为丰田没有吃到那么辣哦，那真的可能会被吓到一下，稍微刺激一下，再一下吓到一下。对，那你的这个面呢是先放粉下去，对，然后煮嘛。然后韩国这边其实煮面还有一个 tip， 就是呢，你在煮的过程一开始先放下去了以后，它还没有，现在还没有散开来。对，等到散开来了以后啊，你可以不时的把它夹出来，让它过一下冷空气。要干嘛？面会特别 Q， 这样子更 Q。那你也听过对不对？有那这样子跟我们就是韩国喜欢这样子过一下空气，在网络上面的小 tip 这样子。我有看到韩国他们就是有那种街边，他也就只是就是可能一个大妈，然后他帮你煮泡面的那种。没错，对，这就是为什么。哎，这可以讲吗？就是为什么我们叫泼泼恰恰，因为那东西就叫泼恰啊，就是在路边的马车，就是你也只是拿一包辛拉面给他，然后但是他帮你煮的就比你自己回家泡好吃，对，然后就会收你很贵的钱哦，对，所以其实煮的技法是真的有差的，对不对？他们也会加一些料啦，会加一些料。就像我们台湾，因为像我现在没有加任何东西，可是其实我们当初设计啊，完全料到台湾人会加料啊，所以呢，我们就会想说，如果要加料，怎么加，怎么做这个贝子会最好吃？对，不会影响到他们其他东西，不会味道跑掉。没错。那你这个面体要煮几分钟呢？四分钟。哦，那你现在知道几分钟了吗？我不知道。靠感觉了。我们这个就大概看一看。哎，但大成这个夹面的东西，你有看过吗？哎，其实这种夹面的东西，我家里就有好几个不一样形状。真的？像这个就是夹面。面的嘛，对不对？那另外还有夹不一样的东西，像夹蛋的话，也有，就水煮蛋那种，它的头就会比较圆，这样蛋就不会掉下来。就我各式各样的，你真的买好多，有这种小东西啦，在家里面是我的小疗愈，对。我觉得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我以为它煮起来会很红，像辛拉面那样。不会，这就是青阳辣椒的特色。然后跟青阳辣椒，就是韩国的蛤蜊面是喜欢煮成青阳辣椒口味的。哦，可能比较搭。所以你就直接把它做在一起，对，你不用另外再加料。对，没错。然后我就觉得台湾人都非常喜欢吃韩国的蛤蜊面，是，这也是我们想要做这个口味的其中一个原因。好，来，大家把碗拿上来，来吃面，吃面啦！好紧张哦，要验收了，好紧张！你这个产品到底能够过大家嘴巴呢？塞钱！来，帮大家紧张哦，感觉就是很幸运，其实我香哦香，闻到那个海味，蛤蜊味真的很重，我们调整很久，那成本也高哎。这样子，成本真的不好说，真的很可怕。哦，谢谢。那我们在旁边呢，其实吃韩国泡面的时候，大家都会配韩国泡菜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有准备了一个是在台湾的市场，对不对？内湖买到了一个正宗的韩国泡菜。那为什么说它是正宗呢？是因为它的老板娘是嫁给韩国的华侨，然后是她的婆婆亲手教她做这个韩国的泡菜。哎，我说真的，我有听过那一家。真的吗？我有听说过，内湖那边有一家手工泡菜很有名。为什么它会有名呢？因为很多韩国餐厅他们要找泡菜，找就会找到手工泡菜。哦。这家是要打电话才订得到，就是你要跟他讲完之后，他才会现点现做啦，然后你之后再来取货的。
来来，大家吃限定的。对，哦，好香哎！这个汤我拿来舀饭，感觉也是。哎，你怎么知道？谢谢。因为韩国他们泡面有一个吃法，就是全部吃完以后泡饭吃。谢谢。这个一定很好吃。对，所以我们当初设计就是要包含，就是第一加牛奶一定要，然后台湾人加料一定料。然后再来泡饭一定要是，对，一定要各式各样的料。来，大家吃。创办人应该就不用了吧？不用不用不用，创办人应该常在吃吧？对，2023最新推出的产品，辣是不是？很辣是不是？有，但有一下下就好了吗？一下下算多久？算一下下？两天，两天。看过你的表情，看过你的表情。哇，好好吃哦！很好吃吗？它的面很 Q 哎，真假的？好喜欢它的面的面筋的口感，有加有差哈。真的有差，明明就真的煮熟了，但是还是会有那种 Q 有 Q Q 劲。它真的是很非常的韩国，是不是？非常的韩国。对，马上熟了。你西面好道地哦，这个有辣哎，有在辣，有在辣。我本身是吃很辣的人，但是我每次吃。一定要吃到韩国辣鸡面那种，我才会觉得哇，这个辣够爽。可是这一吃下去，那个辣是在你舌头上，可是你不会很不舒服。对，它是微微的哔哔啵啵，哔哔啵啵在舌头上在跳。破恰，对对对，来配一下这个道地的韩国的泡菜，韩式泡菜，鉴定一下到底有没有道地。有，然后我要说一个。韩国有个说法，就是吃面的时候泡菜不好吃，那一家面店就是要关门了的这样子的说法。哦，我懂，这很像是，这是我们韩国美食的根基。你连最基本东西都做不好，你没有资格做其他的食物。就是这个意思，差不多就是这种感觉，就是这种感觉，就是一个标准，对，一个标准，对。就是卤肉饭好吃，就是这家不错这样子。对对对对，没错。好，那接下来吃完了东西之后呢，大家有精神了吧？有。我们接下来真的要推了好用的东西给大家喽。喜欢今天的推荐吗？想看到更多私底下的我们吗？赶快扫描 QR code 追踪今天推什么 IG， 更多短影音推荐给你们哦。留言也给我们爱心，流行新消息随时播报给你们。